大家好，我是一名有着10年经验的中医育儿师，同时也是一名2个孩子的妈妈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会坚持每日给大家分享关于育儿疾病类知识的调理方，以及各种带娃存在的误区。要是有什么不懂的，都可以问的啊。上周刚好可以休息1天，带孩子去游乐场玩。现在的天气已经非常热了，但是始终无法抵挡孩子们的热情，一个2个的在那里跑来跑去。孩子们在那边玩耍，我就在旁边的凉亭坐着。突然闺蜜打来了电话，闺蜜说妮妮最近老咳嗽，前天自己还带入话了，还是没有。妮妮叫着干妈，隔着电话都能听到孩子的呼哧声。又聊了一会，大致知道妮妮的情况，就给了闺蜜一个食疗护理方。这不，昨天闺蜜打电话说孩子吃了2次就缓解了不少。听到这里，我非常开心。我自己2个孩子每次咳嗽，我都是用食疗方给孩子护理的，都是常见的水果蔬菜，最重要的是不会伤害孩子的体质。趁着今天有时间，就给大家讲一下这个食疗方。止咳疗方制作步骤：食材1个，陈皮2大匙，冰糖4大匙，枸杞子20粒。做法：1. 梨一定要事先洗净，然后削皮。2. 把梨子切成小块备用。3. 锅中水烧开后，下入陈皮和梨皮、梨核和水的比例控制在1:2，比较合适。4. 煮开之后，把梨子也放进去。5. 把陈皮也放进去。6. 大火烧开，期间打去浮沫。7. 转小火慢煮约20分钟，水量减少1/3，然后加入冰糖调味。8. 出锅前5分钟把枸杞也放进去。9. 然后就可以关火出锅了。10. 用筛子把发汤水沥出来，降温以后就可以喝了。梨肉也可以吃的。这么多年呢，我整理了一套自己的小儿辅食食疗大全，像孩子的拉肚子、风寒咳嗽、风热、吐奶、睡觉踢被子、盗汗、积食、发烧这类的常见小病小痛，还有鼻炎、咽炎之类的慢性病症，都是有很管用的调理方的。每一种方法都有详细的做法和制作的配图，同时也是数百位宝妈和我一起共同验证过的良方。当然了，每次家长们来向我求助的时候，我都很乐意把我用过最好的食疗方告诉大家，也因为这样成了小区里的明星妈妈，家里稳定的客人从不间断。我想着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，干脆就把这些方子统一整理出来给大家，家长们随时可以搜可以看，方便多了。希望这些食疗方子可以帮助更多宝宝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